水啦！极限反杀，太神啦！不是我没有感觉到这个角色的存在。夜姬，试玩一下。哇塞，这个技能！我先看一下好了，这技能在暗区完全不知道在干嘛。电锯冲刺，蓄力期间受到的伤害，结束后回击范围内距离最远的敌方英雄，然后可以在身上掉落锯片。哪里够嘞？二技能的话呢是同时增大普攻范围攻击，啊，就是强化普攻，三秒内受到的所有伤害转化为治疗，但每次治疗不超过夜姬的最大生命值。哇塞，啊，懂了。一技能开歌，然后歌完之后点普攻，二技能点普攻 ，A 他开始爆砍，疯狂干他一波，再一个一技能点普攻，砍砍砍，哎，砍到底，开大招吸血，哦哈，刷刷刷，又满血了，啪啪啪 ，OK 搞定，金水又精通了一只角色，但我没钱，真是没钱了。又要刷了吗？又要刷卡了吗？阿草，我的账号给你刷，谢谢。自己的账号自己刷啊！你肯定比我有钱啊 ！YT 哥泽平一天六部影片，就问你当今有谁能达到泽平这样的高度？感谢泽平送的十个订阅赞啊！啊，封我嘴！十个订阅就想要封我的嘴？你看，说送就送啊！这十个订阅毫不手软。你看看现在聊天室有谁能够这样子手起刀落就是十个订阅的？哇，感谢 YU， 哎，就五十份订阅，你看，就跟你说有人可以比泽平更凶啊！感谢大哥，手起刀落就是五十个，眼睛也不眨一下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，您的订阅到账啊，在这里啊，是不是一下就到账了？来了，夜姬，走起！怎么突然回来玩？已经玩很久了，影片发了好几支了，看一下看一下啊！广告记得帮我看一个，不然片师的钱快付不起了，这样子就没办法剪更多好看的片片给大家，没办法买更多好看的 skin 给大家。这是干嘛？这干嘛？开趴了是不是？开趴啦，开趴啦，开起来！看中路没人要打是怎么样？不是，你们清个中兵好不好？这场这样子很溜啊！没事没事，我来了。看我到底谁要走？你走啊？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问题啊！开躲！我怎么回那么多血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。好玩呢，真的好玩呢。不是那个闪电侠直接开尬了，他直接尬我的红 buff 哎。啊，给你尬，给你尬。热血沸腾。我靠！我怀疑有人扣招啊！出了一点小小小的意外啊！这个本他发起进攻，尬起来，又是一条好汉。发起进攻，扁他！自白，漂亮，直播击杀！尬起来！尬起来！痛扁他，痛扁他！完了，要死了！等一下，卡枪，卡枪，脱票，脱票！好，回家，回家。
走了这么久，何处是尽头？走了这么久，何处是尽头？刚差点就走到人生的尽头了。炸烂他！哎，不对不对，快跑快跑！哇塞，这个塔，等一下，哪家的伤害太高了？刚想要防御塔回血是没错了，但防御塔扛到后面扣很多啊。这场一看就是力量就是会玩的，一开始就知道尊重、友善、包容，是不是？对方直接投降了，打都没玩到，这是感觉真的混分，会吗？我看起来有很混分吗？没有吧？再来一场，我打野，注意我方防御塔。守塔连两场都没有要守塔怎样啊？不是欸，啊，一路直接放推，我还在打，太神了，牛魔王，牛魔王，出来见上帝，冲啊各位，冲啊！我死啦、欸！我感觉我刚刚应该去扛塔的，我刚刚是去扛塔，我就可以扛着塔走出来，血还是满。冲啊，凯凯！水啦！极限反杀，太神了！这边开扁没有问题吧？聚起来！啊！我怀疑有人送头送的很明显。哇塞，队友真的很燥哎！天哪，我打了一个222啊，这波真的很饿啊！聚起来！无情收割。欸，这个塔真的是不要小看欸，已经开始跳很大格的回血，然后后面也跳很大格的掉血。上路集结来了，各位制裁一个普攻，哇塞他闪掉了，太赞啦，这里香，我信呀！他真的很硬，那牛魔王是真的硬哎！要死了，要死了！回去，尬他，尬他，没问题，直接尬烂。连拿两塔，真香！这个人想杀想疯了，天哪！哇塞，要死了！假孤白哦，真香！来了，强力支援一波。他居然知道，他居然知道要，不要啊，不要啊！强力支援一波，这个书很聪明啊，知道我会回血啊，其他人看起来都不知道啊。
啊，队友在扛哪扛到死，太狠了，太狠了。无情进场，等一下，没有兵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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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一下啦，要红不浪了，要红不浪了，救命救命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先吸个血。哎呦，危险！哇塞！狼入羊群，人真好。制裁他！哇！看，差一点点。这个蛋！进攻敌方基地！哇塞，这牛魔王！天哪，这是嘲讽吗？这是嘲讽吗？巴拉子，巴拉子，你们两个到底在玩啥？哇塞，这都可以爆枪，他扭都没扭哎！能干帮打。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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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对啊，有赢就好，有赢就好。这样子打得太刺激啊！巴勒子牛逼耶！天哪，七进七出，40%坦诚，干那贵的耶！天哪！您的订阅到账啊，在这里啊，感谢大哥！来广告记得帮我看一个，不然骗师的钱快付不起了。等一下，要红不浪了！我怀疑有人送头送的很明显，其他人看起来都不知道，出了一点小小小的意外啊！看起来很混分吗？没有吧？这场这样子很溜啊！哇！